就是要赏风和玩雪。达人私藏景点大公开，我有哦，你有，我马上就要飞到瑞士玩雪。哇，好高级啊，羡慕呀，瑞士耶，瑞士我早就去过了。瑞士这个地方，嗯，睁开眼睛就像画一样，是，好像往哪里一站就是站在画里面。真的，我去过瑞士，我有去过瑞士的边边而已，上次介绍过，对，我上次介绍，而且那个景观列车非常的漂亮。他要去了，我就是要去世凯推荐我的，哇，今天要介绍就是跟季节有关，秋冬必去，秋冬必去，如果你错过的话。明年对，刚刚老师有讲到瑞士，瑞士美的像幅画，对不对？那我觉得我们少女除了要去美的像幅画，还有童话故事的美景在这里面，就是德国。就是有关国王的国王湖，因为它秋天的时候，除了看到山头上绿绿还有黄黄的枫叶之外，湖水也非常的清澈。然后你可以在旁边搭船，搭船之后你可以看到国王湖，它最有名就是因为它的湖水是呈现碧绿色的，而且它是清澈透明的，看得到底的就非常干净。这个景点你一定要去。然后呢，再来呢，你要看一下他们的山边，你看看这山边全部都是绿树跟枫叶。那我刚刚讲到，刚刚有国王，对不对？我们要有童话故事浪漫的感觉，所以你一定要去这个地方。这个呢，黄黄的是旧天鹅堡，在这里，这是旧天鹅堡。对，然后当然呢，旧天鹅堡的那个旁边另一个山头呢，就是这个新天鹅堡。就是呢，我们大家说，所有全世界城堡最浪漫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因为它秋天有不一样的景色，有这个枫叶的黄色在这上面。然后呢，还有一个地方呢，是歌德还有马克吐温他们都赞颂过这个地方超美的，这个地方就叫做海德堡。哦，这个海德堡呢，这是它的老桥。然后你要进去之前呢，你会先看到这个猴子。这猴子呢，它有拿着一个这个铜片，对不对？对。他们说呢，你要去摸这个铜片，代表招财，你会财源滚滚来。所以摸完它之后呢，你就会进到这个桥墩的入口，这个老桥的入口。这两个白塔呢，他们说以前是拿来关犯人的，犯人都关在这个地方。然后呢，就开始进到他们的城市里面往上走，就会看到海德堡他本人。他本人真的没有像新天鹅堡、旧天鹅堡那样那么美丽，因为他其实是已经是一个废墟了。但是为什么要去这海德堡呢？是因为呢，你从这边往下看，可以看到整个城市的美景。对，可以看到有老桥啊，然后内卡河也在这里，所有的城市美景随便拍都美丽。然后呢，它旁边还有这个院子一样，秋天会有这个枫叶，你可以坐在这边耍浪漫，是蛮适合。耍浪漫。对。然后呢，德国还有一个地方也是你秋天必去，因为过了秋天就再也没有了，要等到明年了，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很有名的斑鸠小镇。你会以为这黄黄的是枫叶 ，no， 它是葡萄果树，它只有在秋天的时候会黄黄的。然后呢，在这边呢有一个这个纪念碑，这纪念碑呢，空姐。除了跟这纪念碑拍照之外，你要往旁边看。肉松，肉松，导播，谢谢他。旁边看，你看葡萄果树，然后后面这河呢就是莱茵河，对，超美的，就是葡萄果树跟莱茵河的美景全部都尽收在眼底。当然呢，秋天会有点冷，对不对？因为有葡萄果树，旁边就会有一些酒厂，酒厂的入口也会超美的，就整个很浪漫。最后呢，来酒窖喝一点酒，让你秋冬暖暖胃，让你的德国行非常的温暖。哇，对，又浪漫又温暖，好漂亮，是很美。德国老师也，你有机会也可以去绕过去。我还没去过，但是我前一阵有一个朋友，一对夫妇才去，也说德国很好玩，可是他们说德国东西很难吃。在欧洲来讲的话，老实说就是法国啦、意大利啦、西班牙这个比较好吃一点，其他的地方，老师你还是有心理准备就好了。听说瑞士也是啊，瑞士还好，瑞士还好，对，瑞士的 cheese 锅非常的好吃，一定要吃。对，像我每一次去，我还会去买他的那利乐包一样带回来，自己在家里面吃，而且是巧克力啊，对，就是巧克力，又便宜又好吃。实际上我先生的一个球友是从瑞士玩回来，说东西吃不惯，可能他们年纪比较大一点，东西吃不惯，然后就去饭店的大厅呢，点了一碗类似
泡面、拉面，就很简单的酱油拉面呢，800多块。哇！不，瑞士的那个面包非常的好吃，它的早餐，而且呢，它有很多各式各样的蜂蜜跟 cheese 在那边。你早上单吃那个面包配那个 cheese 跟蜂蜜，我有面包就 OK。苦的是师长这种每天要白米饭的人。对。这种军人世家的，明明吃了2斤面包，还是觉得没饭。我要带一包花生米去。老师，你们现在参加的这些团体呢，因为他们都很能了解台湾的一个这个市场跟状况，他们都会安排大概会有一两餐的这个亚洲餐，而且对都是选过的，都还不错了。总要有，总要有。对对。那刚刚这个伟如介绍的是少女最爱去的，对。其实现在是少女今年是必去的。这个呢，要介绍就不一样，不然明年有可能变妇女。这个呢，就是今年最红的这个韩剧，叫做《鬼怪》。一讲到鬼怪的时候，大家都说哇，鬼怪的那个第一个场景出现的是什么场景？就是这一个场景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在加拿大的魁北克所开的这个地方。对，魁北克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它不但是世界文化遗产，而且还有400年的一个历史。你去到那边有没有看到？随便拍，这就是那个鬼怪的第一个一出来的那个画面，就是在这边。所以我说，今年以前没这么夯，因为鬼怪的关系，这边变得非常的夯。而且它最有名的就是它的秋天太漂亮了，有没有？整个颜色搭配来就像是一个童话故事一样。这是随便拍的，这是随便拍的，而且这些是我们拍的，就是。是手机啊，或者是相机那种小相机，随便一拿起来，它就是这样的一个画面在这边。它厉害的地方就在这边。但是呢，我要特别介绍给大家，因为这里呢是方提娜的这一家饭店，是当地的地标，非常有名。对，连那个 Celine Dion， 因为他是魁北克人，你知道他回家乡的第一场演唱会，他都要在这边开。然后他的房价蛮贵的，一般来讲呢，一个晚上小小一间大概要15000块台币。但是。这么小，因为它是历史有名，但是最主要的是，它从每年的10月25号以后呢，它降到只剩下5000块台币。对，所以这时候你去玩的时候，对，就是一个刚好卡一个淡季，所以这时候我们今天看我们的节目就已经知道，少三分之二的游览，三分之二，对，差别非常多，而且呢，它冬天也非常漂亮。不过它是个艺术小城，所以你去到任何的地方，每一个地方都非常的漂亮。然后这个地方呢叫做小香普兰，它就是什么那个鬼怪的时候，不是他们在一个像台阶一样上面在谈话，对不对？它就是那个下面的一个地方，就是这里。所以你要买任何的东西都。棒，而且呢，它是法语区，所以很多的 Santana， 对 ，Santana， 其他是谁 ？Santana 在美国，在它的下面一点，对对对，这是加拿大，这是加拿大，所以你会陆陆续续到处都可以看到这一边的街头艺人，非常的好。当然，最重要就是这一个啦，鬼怪的那个什么，那一家圣诞老公公专卖店，他不是在里面拍吗？他就在这一边，所以去到这边。的话，你可以圆一圆你到了这个场景的一个美景。重点是在哪里？它的秋天太漂亮了，随便你看到它的枫叶跟我们一般看到的这个亚洲枫叶不一样，它比较像是什么波斯地毯。所以我非常建议大家什么租车子去，就在它的周边。有没有看到？你看你租开车，你都会觉得说这个不能够太专心，因为实在是太漂亮了一些。对，然后你到它外面，它这个是圣安妮的峡谷，很漂亮，而且。接下来的冬天也非常的美，它冬天就变成了另外一种这个童话世界的一种感觉在那里，而且呢，它有很多冬季限定的活动，就是阿拉斯加的那个犬在那边可以拉那个缆车在那边，我们可以坐吗？可以坐，而且呢还可以去滑雪，它也曾经是冬季奥运的一个举办的一个场所。然后到了晚上以后，有没有看到非常的浪漫？随便拍都好看。那是谁？啊，路人。太漂亮了，你们看到可能是圣诞老公公的后代。你随便看就觉得，你知道吗？你就想拍起来回家，就像是明信片一样。但是我要在这边特别介绍，因为这个地方它有很多好吃的，但是它有一个非常特别。那时候我去吃的时候，我吓了一跳，它竟然叫做它的发音翻译起来听起来好像叫布丁，可是这个地方到处都有卖，而且是当地的特色，所以一定要吃。它长得是这个样子，薯条吗？对，它是薯条。
很有趣的是，它的是薯条，上面撒了那个 cheese， 而且还加了肉酱在里面，到处可是真的很好吃，是不是？他是加拿大人呢，是不是？你去加拿大魁北克，伪加拿大人，在那里念书，是热的还是冷的？热的，热的。你是 Vancouver 吗？ Yeah， Vancouver。哇，那个流血。这个是东岸这一边，但是很多人都会特地跑到这边来吃。拜拜，就这边，它是 cheese， 对，它可以变化很多种，变化到有没有看到？有。他们甚至连汉堡都有。而且呢，有没有？他甚至最近最流行的是，因为韩剧很流行，他做的 kimchi 就把泡菜给它放在上面了。所以有没有？甚至连 pizza 都有。所以建议大家，如果有机会要去这个地方叫魁北克，你可以感受到我们鬼怪的任何拍摄的场景，冬天漂亮，吃的也很有特色。对啊，黄福兄，上次你讲那个阿联酋，后来有造成你困扰吗？反应非常轰动了，对，但因为时间真的近了，同业是不是打电话干掉？没有了，客人物很多，大家都很有兴趣，只是因为说真的时间很近了，所以到最后有些客人就没有订到，时间没有办法安排得上这样子，是，对对对，你讲的都是订不到的。讲那种可能只有一个位置的，对对，几百个人要抢一个的那种。我还被碰到说，哎，老师，你那个节目讲了，结果我们上去打打打都订不到啊。因为那太吸引人，因为他那个路太哦，真的太近了，所以我这次要讲比较远的，现在是要直接锁定十一月哦，这样就是对的了。而且传说下礼拜，这样大家压力太大了。十一月太大了，现在还来得及，现在真的来得及。而且十一月是旅行社的淡季，所以价钱杀得很低。是亚洲旅行的淡季吗？对，整对是亚洲旅行的淡季，所以基本上旅行社都是十一月份业绩最差，真的，所以价格是最低的。十一月，对，因为它卡到十月份是十月所谓的在大陆来讲，它是它的黄金月，对对，在日本来讲也是很重要。接下来是十二月是外国人的这个 Christmas 的一件，它是酝酿十二月，对，所以中间刚好是一个空窗期的一个淡季。也百货也是啊，对不对？十一月也是要酝酿到十二月。哦，对，他要等，一直等到那个时间点。对对，所以他会出一些价钱。那我这次讲的是美西，因为这个对，这个季节美不熟美西啊，因为我讲我已经飞到别的地方去，不好意思，是不确定，你要没有没有，很确定很确定。美西，美西，西沙，狗食。是不是乱西沙嘞？最近的美西真的很便宜，真的，最近真的很便宜。然后我们现在有挑一支真的是 CP 值最高的，跟大家节目上跟大家介绍。那我首先先看到去美西第一个要去什么地方，也是文化路线非常厉害的地方，叫环球影城。为什么要去这个地方？因为环球影业算是世界前几大的影业，真的。然后因为它地方真的太大，它的电影基本上70%都是用他们自己乐园里面的场景来拍的哦。所以你坐它游园列车的话，基本上你就是可以把整个好莱坞整个顶尖的几个名片的那个后制过程全部都看过。哇！所以那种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那我现在看到这个是什么？是什么？对，车子。阿摩嘞？玩命关头。系列对，然后它这边就会显示说它是怎么样拍它的飞车特技的。你在原列车，你可以看得到，而且它有排下午场是讲中文来介绍的，所以呢完全没有语言障碍。哇！然后接下来呢，现在最 hit 的是那个金刚的骷髅岛。好，这是它的宣传海报。它这边进去的话就是有更新的，对，它真的它会更新的。还在回到未来那个时候。那个很久了，魔鬼克星了。对，现在没有，现在有一些新的东西。那像这个的话，就是进去之后，恐龙啦，然后大金刚就在你的眼前这样跑来跑去。然后它在打斗的时候，你的车也是会晃的。所以它车会晃，对，临场感非常足啦。然后常常到个地方，常常都天崩地裂，然后冒火、爆炸之类的。像这个地方，感觉就是一个747的灾后现场。对对，那就是汤姆克鲁斯那时候在拍《世界大战》的时候一个场景。它真的就是1:1的一个747坠毁的一个场景，就是长得就是这样子。对对对，所以就是我觉得蛮有特别的感觉。然后呢，除了环球影城之外，金刚的那个吗？外星人吗？还是什么？这个没有，这个是大峡谷。我们现在又回到现实，对。我以为你是在环球影城啊！我本来想顺着他刚刚有听到，就是你知道金刚第一幕的时候，对，就是那个出来的金刚从后面这样子。
大峡谷，大峡谷，对，还有去大峡谷，离开了，就是对对，美西最重要是还要去国家公园嘛。那基本上还有去两个国家公园，一个叫做大峡谷，对，另外一个叫做优胜美地。哦，好美哦。十月份去的时候，正好是优胜美地也可以看到枫叶的时候，然后正好它也是我们现在美国很便宜的时候，所以它的屌席会说话的河谷就在这里了。然后呢，接下来晚上的话，我们就是到了拉斯维加斯州看秀。对对对，那拉斯维加斯州晚上可以看秀，那基本上这个秀算自费。那一般来讲，我们会推荐就是说，在太阳剧团在拉斯维加斯有两个剧很重要，一定要看，一个叫 K， 一个叫 O。K是什么 ？K A。卡人家都念卡卡，对 ，K A 嘞，他就很不熟。他在米高梅非常的有名，对，但是米高梅非常有名，然后他主要就是用锤，他是他的舞台就是有会倾斜的，他是他等于是在你在。看那个剧的时候，就看到可以看到俯视的角度，因为它舞台一直在变化，而且它那个打战的时候，它有一个层板，会整个慢慢的倾斜上来，一直拉到垂直。你看所有的人一直慢慢站起来这样子。对对对对，非常特别，好厉害哦。对，它所以是蛮值得推荐看的啦。然后呢，接下来就是我们一开始我们这个行程进去的话，它是旧金山进，然后洛杉矶出。那旧金山的话会安排，除了就是会安排那个金门湾的游船，会经过一个地方，后面看起来好像是个小岛的，其实不是，它是一个叫恶魔岛的地方，就是以前美国最凶恶的囚犯都是关在监狱。对，就是绝地任务，对，就是在那恶魔岛，恶魔岛就是史恩康纳来啊，对对对对对对对，那个场景 ，Under Siege， 对不对？是不是？是 Hard Rock 吧，还是什么 ？Hard Rock， 好像 Hard Rock， 就是在那个恶魔岛的恶魔岛，所以。整个景点，然后再来就是旧金山也是大英雄天团那个卡通的场景，所以小朋友大白，对对对对对对对，背面，就是起起伏伏的那个世界哦，还有金门大桥这样，对，就是在那，对，所以这个整个展就非常的棒。然后我现在我为什么要挑这个行程，主要原因是因为它这个航班坐的是那个华航的 A350 最新的客机。那它的经济舱号称算是最舒适的之一，就是说，因为它的椅背是比较薄的，所以变成说它坐起来是比较宽敞。前面的话，膝盖的地方空间更大，所以呢，等于是它有研究过说，好像比较容易入睡的比例超过50%，所以然后它的荧幕也比一般的荧幕大10%，就是大很多，差很多，对。所以你看，你同样坐12个小时的一个飞机来讲，如果你选这个航班的话，是不是就舒服？真的，对。那像这样的一般机票的话，大概多少钱？大概就要接近3万，因为像我们这种是这个行程是旧金山进，洛杉矶出，那基本上这样的一张机票，大概我订起来大概都在3万多左右。但是这个团费在多少钱，大家知道吗？不知道，这么便宜，这么便宜，对，是不是要去？你只是含税。秋天最美的国家 CP 值这么高。是秋天去的 CP 值是最高，因为那时候是他们的淡季，然后呢又没有下雪，所以你自驾的话其实非常方便。再来呢，你要去这个地方就是火山湖口，就是上帝的眼泪，你看那个蓝有多蓝。然后旁边呢就有这个间歇的喷泉，大概10到15分钟会天然的喷出来，但是这个喷泉是热的，所以要小心。然后呢，你可以去这个很大的黄金瀑布，是冰岛今年最大的这个断层瀑布。